你一定想象不到，这个画家笔下美美的海市蜃楼，换个角度看竟然暗藏玄机。这一天，一位太太找到毛利，请求帮忙找到她失踪了的丈夫。她丈夫是个画家，虽然以前有过不告知她目的地就出去采风的情况，但至少每天都会传她当天画的画过来。但这次画家传了一幅画之后，就再也没有了下文。柯南和毛利一起凑过去看，这幅画很漂亮，蓝莹莹的，但太太却认为这张画很奇怪，因为画家的画习惯是只画他自己亲眼看见的东西，这幅画的彩色不像是这个世界会有的东西。机智的柯南却已经知道了画家在哪里，他把毛利和这位太太带到一个海边，因为柯南认出那幅画里的蓝白色波浪是一种叫做荧光乌贼聚集到海边的自然现象。到了夜晚，一大群发出蓝白色光芒的荧光乌贼被潮水推到岸上，只有这处海岸才能看到。太太不禁夸赞柯南这么小就知道这么多，毛利吐槽柯南是电视儿童。他们几人刚想要从附近的民宿开始找起，结果旁边的游客就发出一声尖叫，那里隐约躺着一个人。柯南他们跑过去一看，这就是失踪多时的画家，很可惜他已经领了半了，因为有毛利和画家太太在，警方当场就确认了死者的身份。警方辨断画家的死亡时间是在昨天晚上8点到11点这段时间。警官记得昨天晚上海边的风浪不小，而且他们还从画家的身上找到了一瓶喝剩的烈酒。警官猜测死者是喝醉了之后发生了意外。画家太太也说过此人的腿脚不太方便，毛利也认为他是喝醉了脚滑了一下，再加上腿脚不便就一命呜呼了。这时柯南发现画家的脸上有淤青，这时围观的人群中有个渔夫表情怪异的离开了。警官说那个渔夫工作很认真，但脾气不太好，动不动就跟人打架。随后他们在警方的带领下来到了画家曾经住过的民宿，民宿老板说画家在2个多星期前就住在这里了，没想到他会突然身亡。他将众人带到画家住的房间就先离开了。小兰觉得很奇怪，画家的房间却没有画。柯南很快就在橱柜里找到了画，因为这种油画很怕阳光、灰尘还有温度的变化，所以需要避光保存。这幅画好像就是画家生前传给他太太的那幅，但眼尖的柯南立即发现这幅画多了一处细节，就是这个像天使飞升一样的地方。大家猜测画家是想画出天使被灵魂引导上天国的灵魂，但柯南提出了疑点，之前画家太太说过，这位画家只会画他亲眼见到的东西。毛利认为他可能是喝醉了产生了幻觉。这时警官发现了画家常用的照相机，对太太说画家要画画的时候一定会把自己想画的拍下来，然后一边看着相机一边画。柯南听后立即拿过相机查看，他发现相机里画家作画用的资料被删掉了，再见一次出现荧光乌贼的时间是10天前的晚上。大家拿过相机一看，果然没有那天的数据，于是他们下楼去问民宿老板，老板仔细回想了一下，他记得昨天晚上12点左右，他隐约看见有个人往画家的房间去了，当时灯光昏暗，加上那个人也有些跛脚，所以他就认为是画家本人。警官分析，那时候被害人应该已经遇害了，这说明老板看见的那个人很可能就是杀害画家的犯人。柯南推测，一定是画家拍到了什么有关犯人见不得光的东西，这个人大晚上过来就能径直找到画家的房间，说明之前来过并且认识画家。于是照着这个思路，犯罪嫌疑人被进一步缩小了。画家太太由于太过悲伤就先回去了，留下毛利他们继续找出犯人。毛利先找到这个帽子男，帽子男表示前天他去那家民宿寻人启事，找他失踪的女友，画家却让他放弃别找了，反正已经没有希望了。帽子男听后非常生气，揪着他的领子跟他理论了一番，但这个小冲突之后，帽子男就没再见过画家了。之后柯南他们又找到眼镜男，他是前天傍晚见到的画家，当时眼镜男去海边散步，等着看这里著名的海市蜃楼，结果就看见画家一脸悲伤的站在海边，好像随时都会去寻死一样，所以眼镜男就好心上前跟他攀谈，结果两人相谈甚欢，接着又到画家房间去喝了点小酒，一直喝到天亮。这时柯南发现眼镜男的箱子里有2瓶不明物体，眼镜男立即慌张的合上箱子。毛利走访了一圈下来，越来越觉得画家是自杀的。这时他又遇见眼镜男在民宿前寄图特产，柯南若有所思。随后毛利他们又找到那个渔夫询问情况，渔夫表示自己是昨天早上看见画家的，当时他去民宿送鱼，结果得知画家一口都没吃他辛苦抓来的鱼，就气冲冲的跑去画家的房间理论，所以他不应该浪费大海的恩赐。但渔夫强调自己没有碰过画家一根汗毛，只是打嘴炮而已。这时柯南发现渔夫的左手有伤痕，渔夫说这是他3年前在海上出了意外，从那以后左手就落下了病根，有些使不上劲儿了。到底谁才是犯人呢？毛利完全给整糊涂了。虽然小兰一句漫不经心的话提醒了柯南，岸边有许多人在等着看当地有名的海市蜃楼，这就是破案的关键呀！柯南完全懂了。晚上民宿老板来给他们煮火锅，这些食材都是他亲自吃海捕捞回来的。他跟毛利八卦有没有找到删除相机照片的犯人。柯南听见他这句话，瞪着大眼睛若有所思。柯南问老板，渔夫是不是每次出海都会戴着那顶黑色的帽子？老板告诉他那是渔夫的护身符，所以他一定会戴着的。随后老板提议带他们去参观深夜捕捞荧光乌贼，小兰很想去看。在出发前，柯南以毛利的名义小声拜托了老板一件事。半夜毛利他们出门去看荧光乌贼了，一个小黑躲进了画家的房间来偷相机。就在这一刻，警官打开了灯，原来柯南又是用了老套路，以毛利的名义叫来了警官。毛利还一脸懵，没搞清楚状况。柯南看准时机就给了他一针沉睡的小五郎上线。柯南告诉大家，他之前给犯人设下了一个陷阱，说回到冬天有办法将相机里的数据还原，所以让那个人帮忙注意，让其他人靠近这个房间。犯人就这样落入了陷阱。而此时站在大家眼前手拿相机的人竟然是民宿的老板。老板坚称自己只是按照毛利的嘱托过来保护相机的。柯南指出犯人有2个特点，首先那个人一定是左撇子，而且还有办法自己开车出海，因为死者的右脸颊有被人击打的痕迹。
他是被人从正面用左手殴打才会有这样的伤痕。警官不理解为什么犯人一定要会开船出海呢？柯南分析，犯人要特意将画家相机里的资料删除，说明画家一定拍到了跟犯人有关的线索。柯南引导大家看下那幅画，乍一看像是天使飞升的景象，可画家是写实派，因此柯南推测画家画的是当时因为海市蜃楼而被镜像反转了的景象。柯南要想来把那幅画倒过来给大家看，这时画的内容就变成是一个女孩被推进大海了，而他们原本以为的白色房屋其实是渔船，画面下部灵魂其实就是戴着白色帽子的犯人。这幅画所描绘的其实是一幕被上下颠倒的可怕杀人场景。柯南推测画家一开始并没有发现这一点，之后在这个相机不断修改的过程中，越来越觉得不理解，才发现了这个可怕的事实。从画中被推下海的女孩看穿那就是告诉男失踪的女朋友，所以画家才让她放弃寻找。画家会神情凝重望着大海，没有胃口吃鱼，也都是因为这件事。画家就是为了揭发凶手才会遭到杀害。虽然帽子男也是左撇子，但他不会开船，眼镜男的惯用手是右手，而渔夫的左手受过伤，而且他习惯戴黑帽子，所以经过重重排除，最终柯南将嫌疑人锁定在了米色老板身上。而且老板刚才竟然直接问毛利有没有找到身处影片的犯人，而不是说像人。知道这一点的只有画家和凶手了。柯南真是极限细节帝啊！至于老板口中的那个可疑的黑影，老板只是他自己捏造出来的罢了。看到这里，老板摊牌了，起初那只是一个意外，老板开车不小心撞到了那个女孩，却又不把她送医院，而是想扔进大海。就是这一幕被画家拍了下来。后来画家劝他自首，他仍然冥顽不灵，还把画家也推下了悬崖。事后柯南告诉画家太太，画家在死之前挽救了另一个人的生命，就是那位眼镜男，他箱子里的其实是安眠药。柯南猜测死人会去海边就是想去自杀的。在跟画家聊了一夜之后，他却寄了伴手礼给家人，说明画家他放弃了自杀的念头。画家是个值得尊敬的善良。